路费给你自己去买，我报个1300块钱。电工养家，捡钱日常大合集。第一单换浴霸，换淋浴水龙头。不用你整了，你到时候人家那个来的时候，你跟他说这个只能换。对，这个只能换。原本这个房子是客户买的二手房，只是浴霸坏了，叫咱过来维修一下。客户的意思是这些东西他都不想修，想换新的，因为换新是由原业主出钱的。所以客户的意思就是把浴霸跟淋浴花洒都换成新的。对啊，就是你不是说就是300多，然后在一起对，500块钱。水龙头啊，我报个700，我们正常嘛，连路费给你自己去买，我报个1300块钱。啥？就是2套，一共加起来1300块钱。我说实话，我是想换的，因为他那个地方我看着有点难受。它生锈的地方好几个生锈吗？你2个最少多少钱？因为没有多少利润的，我还得跑去买。那你给换毛呗，行吧，那我现在去买吧。找他报销。其实这个淋浴花洒还挺新的，而且以前买的也不便宜，但是客户就要换掉它。它是不是泳池里头是吧？怎么都是熟的我。好了，安装完成，总价1300，大伙儿猜猜这一单能挣多少？第二单，厨房下水管维修。下面这个水管下面，不知道我也不确定，好像之前连接就没做好。这个我不确定哪里漏，就是水一多啊，它就会溢出来，应该是连接处。对，那个地方。看这根下水管坡度都不对，这根下水管没有支撑，时间长了，出水这一头已经下沉了，里边肯定都是堵死了。现在这里边都是水，这里边啊，就拿个东西进来，对，这边堵了，整根管都要换，这个费用要高一点了。啊，没事，多少钱？200多吧。可以。延长出来的白色下水管咱给它更换掉了，因为堵死了。过程就不给大家展示了，因为真的很恶心。260。第三单，商场里边给一台电池灶接上电，然后线也是像这种手法走过来。对。啊，相当于就是工费嘛。工费的话，我们工费报500块钱。材料是客户的，咱只出人工，报了500块钱。咱先把这个电箱给它移走，然后安装到主电箱的旁边，然后再排一根电缆到电池灶这边。拉好电缆，把电池灶给接上。最后把配电箱的电源改动一下，再做一个调试，这个活就算完成了。好了，视频就到这，感谢您的观看。